大家下午好，欢迎你们参加维修案例大讲堂。我是本次课程的主讲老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第二个案例 1.4T 发动机异响。这里呢，同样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发动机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个发动机的排量呢是1.4升的带废气涡轮增压的一款发动机，它的 RPO 代码呢是 LFF。这一款发动机目前应用的车型呢有雪佛兰的创酷 SUV、别克的昂克拉 SUV 以及别克的全新英朗轿车上面应用了这一款发动机。那么当时呢，这个发动机故障呢就发生在一辆雪佛兰创酷 SUV 上面，而且呢这个车辆的那个行驶里程当时的话只有2100多公里，应该说是在一个首保附近的一个车辆也是一个新车那么就也是这么一个新车的话，我们看一下客户有什么样的故障报修呢？客户描述，当车辆冷启动成功以后，就会听到发动机呢就有哐哐的那种异响，而且呢停车的时间越长呢，这种异响的话呢会越明显，而且呢也会越持久。除此之外，我们的客户呢还描述，从这个车提车呢到现在2000多公里的话呢，他已经自己累计添加过了前后累计添加过了2瓶纯净水，也就是说这个车呢还有防冻液缺失的这个故障现象。维修技师了解了客户报修的问题以后呢，同样呢先对客户报修的故障呢进行确认，启动车辆。启动以后的话呢冷启动以后的话呢，并没有听到如客户描述的那种异响难道客户报修的故障不属实？但是呢客户呢提供了他所听到的那种异响的录音，维修技师呢经过辨认，那么辨认出呢这种异响呢可能是气门的异响，或者呢是敲缸的那种异响有点类似。那么可以说这是一个偶发性的故障，但是呢从客户描述的角度上面来说，防冻液缺失这个过程呢应该是一个一直的持续的当前的故障现象。那么这两个故障现象呢对比下来的话呢，很显然我们的维修技师呢要从当前的故障从一直存现的那种故障呢开始着手，而不是呢从偶发性的故障呢开始着手解决问题。好，针对于防冻液缺失这么一个故障现象，我们的维修技师呢做了2方面的考虑。第一个呢需要做外漏的一个初步检查，那么因此的话呢，我们的维修技师呢检查了各个软管卡子的周围、水泵垫子的周围、节温器垫子的周围、气缸垫周围看一下那些可能会存在有防冻液泄漏的地方呢有没有防冻液泄漏的痕迹但是呢检查的结果呢没有看到。那么第二个方面的话呢，就是我们的维修技师呢也考虑到，如果防冻液没有漏到外面，那肯定是防冻液漏到发动机内部。那么漏到发动机内部的话呢，最终的去向呢一般来说应该是油底壳和机油呢混合在一起。和机油混合在一起的结果呢，就是使得机油乳化变质因此可以通过观察机油的质量或者呢乳化与否来判断防冻液是否存在有内漏。好，那么很遗憾，这个机油呢已经被更换过了，在检查之前，所以呢这样的话呢再去检查发动机机油乳化与否的话呢，这个意义呢已经没有多大了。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还得考虑这个防冻液究竟去了哪里。对此，维修技师呢总结了以下的6种可能。第一个呢就是直接泄漏掉了漏到外面去了。第二个的话呢，防冻液被蒸发掉了。第三个呢就是暖风水箱的一个泄漏这个呢有时候呢也是比较隐秘的漏在内部，外观上面呢看不出来。第4个呢就是可能通过涡轮增压器内部泄漏呢，泄漏到排气系统或者呢发动机进气系统最终呢排出了车辆。第5个呢就是可能刚才我们说的漏到了曲轴箱油底壳里边，和机油呢混合在一起。第6个的话呢，可能就是泄漏至燃烧室，
因为整个燃烧室呢都是被冷却液所包围的啊。当然，除了活塞这个面啊，很有可能呢有某一个地方呢有泄漏。好，那么针对以上的6种可能，我们的维修技师呢也需要做一一的排查。首先呢，去排查是否存在有外漏啊。为了确认起见呢，维修技师呢再一次对刚才初步检查的这些范围呢再做了一次检查，确实呢没有看到有泄漏的迹象。接着呢，我们维修技师呢还根据维修手册的指导，对冷却系统呢做了冷却系统的泄漏测试，就是呢给冷却系统呢进行加压，然后呢观察压力表的变化情况，来判断是否存在有泄漏的情况。但是呢，这种测试呢有一个缺点，那就是当冷却系统有微量泄漏的话呢，很难通过这种测试呢来进行甄别和判断。好，那么检查的结果呢，也没有发现有冷却液泄漏的这种迹象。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维修技师呢也考虑到了是否会存在有冷却暖风水箱的这种泄漏呢？但是呢，我们的维修技师并没有去拆解那个空调的冷凝器暖风水箱装置蒸发箱和暖风水箱的这个装置。我们的维修技师呢，而是通过确认空调暖风的气味来判断是否存在有暖风水箱的冷却液泄漏的情况。那么确认的结果呢是并没有闻到空调暖风有任何的异味，这样的话呢也就排除了空调暖风水箱泄漏的那种可能性。好，接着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是否存在有蒸发的可能性呢？这里边呢，我们先不考虑它蒸发的速度有多快我们只考虑它是否存在有蒸发的可能性。那么整个冷却系统蒸发的唯一的途径呢，应该说只能是在盆状水壶的水壶盖，或者呢这个盖子呢也叫做压力盖。那么手册里面呢有对压力盖测试的一些方法，就是压力盖测试。维修技师呢对压力盖呢进行了加压保压呢，发现呢压力盖的工作呢是正常的，这样的话呢也就排除了冷却系统存在有蒸发的可能性。好，那么以上的3个可能的原因被排除掉以后的话呢，剩下的下面的这3个可能的故障原因的话呢，要诊断的话呢，应该说是比较费时和费力的。要判断涡轮增压器是否泄漏的话呢，我们只能更换一个涡轮增压器然后的话呢，再观察一段时间，看一下防冻液的情况。如果说这个时候防冻液不少了，不缺了，那就证明了被替换掉的那个涡轮增压器呢确实有泄漏。那么第二个的话呢，是否漏置取足箱的话呢，我们可能就需要去在一段时间的等待一段时间的观察机油是否乳化这么一个情况。那么第3个的话呢，我们要判断是否有泄漏至燃烧室的话呢，那只能通过发动机拆解来进行判断。但是呢，这个时候我们的维修技师呢想到了一个捷径。那么针对第6种可能性泄漏至燃烧室的那种可能性，我们来看一下维修技师呢通过什么样的捷径来去排除第6种可能性呢？我们的维修技师呢按照顺序依次拆卸了4个气缸的4个火花塞，并且呢按照拆卸的次序呢依次摆好。这样的话呢，我们都已经看到了4个火花塞当中第3缸的那个火花塞，它的那个绝缘陶瓷体的颜色呢明显有别于其余的3个气缸的这个颜色我们大家看到这个第3缸的那个白色的绝缘陶瓷体的颜色呢，应该来说是显得比较泛白。那么这个的话呢，应该说是比较典型的燃烧室进水的那种迹象。为了进一步确认第3缸是否有进水，我们的维修技师呢又通过内窥镜观察了第3缸内部的情况。好，那么在观察的时候呢，果然发现了在第3缸活塞的顶部确实有一块区域呢非常干净，就好像被清扫过似的那么这个区域呢就是在我们看一下在我们现在这个图片的右下角这一块区域。那么这样的话呢，也就更进一步的说明了第3缸可能存在有冷却液的泄漏。
而且呢也对应了第三缸那个火花塞泛白的这么一个情况。那么基本上呢，我们从这两个角度呢可以考虑到，冷却液的气象呢是经过第三缸呢被泄露掉的。但是呢，从维修的角度上面来说，我们还必须要找出来它正确的、精准的这个泄漏点在哪里啊？那么这样的话呢，是不是又需要我们去拆解了呢？啊，其实并没有。我们的维修技师呢又想到了一个比较非常有意思的方法啊，有意义的方法，那就是维修技师借助于内窥镜和冷却系统压力测试的一个泄漏测试的一个方法的组合来确认泄漏点的位置。通过对冷却系统进行加压，并且呢保压到 1.5 bar 的时候，我们看一下，通过内窥镜呢，在第三缸的缸壁上呢就看到了有一个小水珠呢正在慢慢的、渐渐的形成慢慢的呢由小变大。那么这个小水珠形成的地方呢，肯定就是第三缸泄漏点的这个位置。而且呢，我们看到的这个小水珠的话呢，应该说是对这个泄漏点的呢一个放大。好，那么故障原因呢，我们已经找到了冷却液缺少的原因的话呢，是由于第三缸的这个地方呢存在有一个泄漏点。但是呢，我们在高兴之余呢，也别忘了客户报修的第一个故障就是冷启动异响。对此呢，维修技师呢给出了这样的解释，我们看一下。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两个图呢，第一个是发动机的一个俯视图，第二个的话呢是发动机的一个正视图。在这两个图上面呢，都标记有一个红点小红点。那么这个小红点呢，就是泄漏点。也就是说，通过这两个泄漏点，红色的圆点呢，定位了我们发动机第三缸那个泄漏的一个精确的一个位置。因此的话呢，这里边呢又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发动机熄火以后，当第三缸停留在这个泄漏点下方的话，那么从这个泄漏点泄露出来的防冻液呢，都会流到第三缸活塞的顶部。当下一次发动机冷启动的时候的话呢，发动机进入那个压缩冲程的话呢，由于活塞顶部呢有不可压缩的这个防冻液，所以的话呢，第三缸的这个压缩比呢就会偏大如果说这个压缩比有异常的话呢，就会导致了发动机呢冷启动的这个异响。那么第二种情况的话呢，就是假如发动机熄火以后，第三缸的活塞呢停留在这个泄漏点上方的话，那么从这个泄漏点泄露出来的防冻液呢，很自然呢就会流向油底壳和机油呢混合在一起。那么下一次冷启动的时候呢，也不会导致冷启动的异响。好，那么第二个故障的话呢，我们也就介绍到这里。通过第二个故障呢，我们也会得出一些相应的经验性的总结。对此呢，我们也看一下相关的一些点评。首先第一个，当客户同时报修两个以上的故障现象的时候的话呢，我们应该从当前的故障，从直观的故障从一直存在的故障呢开始着手去检查，而不是呢从一些偶发性的故障呢去着手检查。那么这样的话呢，可以提高我们的诊断的效率，或者呢对我们诊断的方向呢更加明确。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这个案例里边呢，我们的维修技师呢使用了内窥镜和冷却系统泄漏测试这样的方法所结合的一种手段来快速的、精准的定位了我们这个泄漏点。你想一想，如果说我们这个发动机进行拆解的话，缸壁上这么细小的一个泄漏点的话，几乎很难通过肉眼来进行观察那么也就是说，这样的话呢，还不如不拆通过一些适当的一些方法呢，去确认相关的故障原因的话呢，更加快捷。好，那么第三个的话呢，就是如果说我们以后遇到像类似的故障的话呢，对于发动机的机油呢，一定要在排放之前呢，一定要做相关的一个检查。那么这里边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说诊断
发动机进水也好啊，冷却系统泄漏也好，我们的目标呢肯定是要找到这个泄漏点。但是呢，在找到泄漏点以后的话呢，我们还要去考虑一下发动机的连杆是不是发生了变形，因为过大的压缩比呢会呢给连杆呢加载一些额外的一些应力，这样的话呢可能会导致连杆的一个变形。那么虽然说你当时排除了这个冷却液泄漏的这个故障，但是呢也遗留下了连杆变形的这个隐患。好，第二个案例的话呢，我们就到此为止。